跟好兄弟坦白，我喜欢他女朋友。上，杨明儿，早点求婚。绿帽子就扣在。杨明儿，你为什么让你求婚呀、啊？我给他赶紧找对象，别打扰我们二人世界啊。对对对，姐姐说的太对了。我们，我们结婚吧。为什么这样子？这个事情不能拖了，我一定要给妈妈说清楚。哎，怎么又不关门？妈，正正，那我先跟正正说吧。正正，对不起，我和妈妈是初恋，我本来想祝福你们的，但我还是喜欢。你查出来的？干！正正，我想跟你说。先吃饭吧。哎，吃饭说。哎，太会讲道理了。手艺看着还可以。啊，怎么了？该不会公正，你们有了？不是，我还有惊喜呢。雪花飘飘飘，果然还是来晚了。恭喜你，要当爹了。同喜同喜，你当干爹啊！怪不得要先结婚，先上车后补票呗。什么补票啊？我交定金的。啊，定金。我儿子狗啊，乖不乖？乖乖乖，特别乖。嗨，我还以为你和曼曼。我和曼曼还没有呢。真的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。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你知道了？我又不是个傻子，你心里想什么我一眼就能看出来。真的对不起我。你道歉啥呀？我自愿当托的。你说啥？托。啊，托窝托。你干嘛？我，你们俩。跟好兄弟坦白，我喜欢他女朋友。下，我自愿当托的。正正刚刚说他是托，他不会是在炸我吧？我又不是个傻子，你心里想什么，我一眼就能看出来。哎，正正，喂，正正。杨明，快来，曼曼前男友出现了。哈？我不才是他前男友吗？杨明要坚强。开门，正正。好久不见，杨明。到底是谁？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叫杨明？在国外的时候，曼曼天天给我看你们的照片。啊，照片？嗯。谍照啊，怀念的时候会看。你给我看，请给我看。是挺怀念的。看了，自己的。什么？正正呢？又不是自己的谍照，有啥好看？这是你该考虑的吗？就哪儿冒出了个前男友啊？书都拿反了、他是这张学校毕业的吗？吃饭了你们俩？哎，就吃饭了，杨平。吃吃吃，就知道吃。你看他俩。谢谢。伪君子，假绅士。杨平，坐坐。开跑！对了，我给你带个礼物。糖衣炮弹。开跑！哟，雕啊，曼曼才不喜欢呢。就是，好久了，谢谢你啊。Sorry， 有钱真的了不起。喜欢就好，你们俩也有礼物，我才不要。还不是出来的。哪吒，我给你带点特产。我不吃特产，我。大白菜、鸡毛菜、通心菜、油麦菜。Maria。不知道是被谁教坏，在我身边你可以放心做一个小孩。 I see nobody but you, I thought it's something right。 抖音